首先抓板这个问题啊，你像直拍横打的话，首先你拍型一定要稍微亮一点。亮的时候吧，首先你大拇指肯定是要发力，然后后面3个手指头的话，他有一些球友吧，他是喜欢3个手指头一起顶。这么顶嘛，虽然说也可以，但是这么顶的话，你会丧失一些手腕的灵动性。所以说，在我的建议下，最好还是2个手指头去顶，这样既能支撑住板，然后手腕也还算灵动。然后至于有些球友私信我说这个食指的问题，食指呢当然肯定是要发力的，但是食指发力的时候是在撕或者说拉的时候，你这个手腕出去的时候，这个食指是要有这个一下这个带动的力量，这个是要的。但是我之前说是一个抓板的问题，像抓板，如果你这个手指头发力的话，那你拍型这么压，你是打不了直拍横打的，好吧？这就是一个抓拍的问题。这个大拇指啊，还是要多发点力，让你的拍型亮开一点，这样亮开之后吧，你才能正对着球，才能有一个更好的击球面。如果你大拇指发力不够多，或者这个手指头抓板的时候发力发多的话，板型还是太压了。那么第2点呢，就是一个手腕的问题。手腕问题嘛，就属于你看横板，你只要一握到板，你看我完全放松的情况下，你看它的拍型它就是亮着的。但直板，如果你看我特别放松的话，我这个拍型就会比较压，然后手腕是掉的。所以说你要想打直拍横打的时候呢，你这个手指头大拇指首先要发力，先把板型给亮开，然后这个手腕也是要发力，一定要固定成一个这个板型，然后食指不要说搭在这，也是要稍微抠住点，然后一个这个板型之后，不管是你看我往回送还是往前往回收还是往前，它都是一个这个手腕和手指它都是一个很固定的一个动作。这个手指和手腕，你看你一直保持一个这个拍型的话，它如果说有点僵干嘛的，它属于一个正常情况。当大家练久了之后，你的手腕自然而然也就能放松下来了。那我之前跟大家讲的那个反手这个拍型的问题很大，首先你大拇指要多发点力，然后让这个拍型稍微亮一点，正面的击着球，对不对？我也没有说像这样击球，比如食指发力的，我这样击球我也没有，我手腕也是并住了，大拇指发力，我也是这么往前。刚开始学反手横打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乱动手腕。如果你后面慢慢熟悉了之后，对吧？我撕的时候可以动点手腕，对吧？撕的时候可以动点手腕，但刚开始的时候，还是以这个击打为主，先把这个动作给固定住，